Hello， 今天咱们吃海鲜拼盘，先来三文鱼。这个是熟的，香螺没有筋，也就是说，它身上的每一个部位都可以吃。姜母蟹，哇，老肥了。哇，妈，太肥了。全是花，天，花太香了。盖里边都是满黄，哇！Hello， 今天咱们吃蘸蘸串，先来吃大虾。哇，太大了！哇！
太辣了。海螺，真好吃啊！好吃。好大好吃。太好吃了。你吃的有蛋糕，妈妈。看我这个。妈妈。吃东西。做饭。吃东西。妈咪吃东西。阿姨吃东西。妈妈还要吃这个东西。谢谢你。不客气。看啊！我喝水。好。大家大家一起瞧。还有大家一起瞧。我喝水。拉面太痛了。哇！
样啊？它能这样啊？好喝，这好喝。大象，大象地球，别看好了啊！大象地球，大象地球。Hello， 今天咱们还是9宫格，先来个生蚝。鱼子生蚝啊，放柠檬的味道太好了。鲍鱼，今天鲍鱼小，海螺，冰螺，还没洗出来呢。这个是小的象拔蚌刺身，这面已经碎了。这个小的皮儿薄，特别嫩。海虹，完备。Hello， 今天咱们吃生的跟熟的拼盘。先来一个三文鱼，三文鱼花，海胆。
释味。生的吃完了，咱们来熟的。这是大黑虎，还有黄，满满一口黄。栀子，还行。须得给掰断了，不掰断不行啊。想给咱们看一下这个黄怎么样。看，Hello， 今天是9宫格。
再有啥？Hello。这脑袋太大了，没变化好。妈呀，这下线怎么长？